我将来是来和你告别的。我真的演不出来，还是不习惯你不在。同学，这身份转变太快。小海那边怎么了？有消息吗？想哭却一片空白，所以你想爱他们，说你下一接近的是你未来，带来的状态却不会永远躲避风和透明的存在，这是你的声音真的不清楚吗？学校的梦融化得太快，我说我出现不该是什么，这是我从电话上偷带出来的瞬间。